说的好听，敢试试吗？肖老师，你这个就是在坑你。我这有录音，不信你听。你干嘛删除我录音啊？因为他说的没错，我就是心甘情愿。都怪你不给我1秒钟，我们都迟到了。发给我管家。谢谢，没事儿。漂亮这地儿，迟到了呀？你越迟到了。我迟到呢，还有人替我交罚款，是吧，小凯？你说的对。听到了吗？自愿的。先不说了啊。哎，丢丢，啊、我这边临时有点事儿，所以我现在那边是需要人，你能不能去帮个忙啊？那个林先生可能在忙，要不我去吧？那个肖总监说要丢丢过去。我这边不忙，我等会儿就过去。嗯，行。哎，那这个文件你拿好了，只有一份份打印了，不用丢了啊。啊，行。你要干嘛？怎么？公司是你家呀，我路过不行啊？需要帮忙吗？是你啊？哎呀，我这都快面试了，才发现没有带补妆的东西。你要是不介意的话，以我这个吧。嗯，哎，谢谢啊，没事。谢谢你啊，没关系，走吧。嗯。没长眼啊你！你这是怎么回事啊？算了，别管他。谢谢啊，走吧。那我先进去了。嗯。资料怎么拿错了？啊！算了，我们可以开始了吗？两位面试官稍微等一下，赶紧找一下，快！没长眼啊你！你。这样啊，多给大家5分钟的时间，大家就提前做出的工作，还有希望的心。哎，怎么了？站住！我资料是不是你拿了？什么资料？你还装？给我拿！你俩干什么呢？胡总，林司长突然冤枉我偷了他的资料，还要抢我文件，怎么回事啊？可是资料明明就是他拿了。我什么时候？到底是不是他拿的？看不就知道了。证据就在这儿，我看。看到了吧，林组长、肖总监，你们这么做是不是太侮辱人了？丢丢啊！不是的，可是资料明明就是林组长，你还想冤枉我？你说资料是我拿的，那你拿出证据啊！我，胡总，您看到了吧？我就是证据，我亲眼看到你的厕所撞倒了他，调包了文件。胡总，林东现在居然还联合外人一起来冤枉我，你是信他还是信我？爸，爸。